小兰，帮我看一下我机油怎么是白色的？机油不都是黑色的吗？哦，确实是白色的。你最近有没有加水啊？加了呀，我的车经常烧水，我经常加。你是不是从这个地方加进去的？不是走那里加进去的，那里是加机油的，我知道的。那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先把水箱盖打开看一下，然后启动发动机。你这个水箱的压力太大了，肯定是气缸垫烧坏了。那就换一个气缸垫嘛，我知道的，气缸垫也就几十块钱。你这个肯定是发动机温度过高才会把气缸垫烧坏，所以要先找到发动机为什么会高温。那我的车为什么会高温？我也不知道，先发动半个小时看看风扇会不会转。启动发动机，温度到90度了，风扇会转，但是温度还在上升，100度了。小兰，快熄火，下面冒烟了。我看一下，排气管都烧红了，可能是三元催化堵住了。